梅花拳融中易八卦为全理，化阴阳五行为拳法，取梅花在冬未尽、春未到之时开放，含先决先知之意和先辈先用之理，达先发制胜之效，而拳分五式和梅花五瓣之形，故称梅花拳。 2006年被批准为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。我们菏泽由于地处鲁苏豫皖四省交界处，历朝历代兵险烽火，百姓呢为了保家防身，多练武术。梅花拳因其独特的风格特点而受到我们菏泽人的喜爱。在清代乾隆年间，它就已经兴盛于我们菏泽民间。 几乎是村村有全场，家家有舞狮。适逢盛世，梅花拳依旧在我们菏泽遍地开花，芬芳绽放，在推进全民健身战略中发挥着重要作用。运动使生活更加美好的全民健身理念已经深入人心，蔚然成风。